爱沙，你何以不说好？个个也说难见得到。每次我拍门期望听得到，同时亦想知道时候还早。彼此作伴这些年，你我也知道应拥抱和问好。你要说人齐几尺高，上一身今晚长裙和贵，一身的披淡流眼底，常想人像更璀璨无醒快。一瞬间出现遥看我，如星光般吸引谁眼波，怕丑惯的我恐怕只会多。再对他开心笑像都可，情人应该只是傻，一切一切都无得自拔。心够情缘如梦中多，事实这感觉从来未有，最终应该会有。谁曾劝我逃离什么，只要乖乖然后就不出错，忘记情感潜藏物件，多一指错就冲击到邂逅，但事实从为这天门禁到大开发现会点。女王，又是我啊！这位就是南方小岛的汉斯王子。女王陛下，我们好想得到你的祝福。我们要结婚啊！要结婚？是啊！对不住啊，我不是很明白。其实细节的事我们两个都未谈的，我们需要几天的时间筹备个婚礼，当然会有汤啦、主菜啦，同埋雪糕。等住，我们会住在这里的。这里？梗系会住喺呢度啦，我哋可以叫埋你嗰十二个哥哥搬埋一齐住噶。咪住，好多房。等阵先，冷静啲，唔会有哥哥嚟呢一度住，而且亦唔会有人结婚。咪住咩话？我可唔可以同你单独倾下？安娜，唔使，你有咩要讲嘅话，就当住我哋两个面前讲啦。咁好，你点可以同个啱啱识嘅人结婚噶？是真心相爱的就可以咯。安娜，你知道什么叫做真爱吗？我知得多过你啊，因为你只是懂得拒人于门外。你想我祝福你们，但是我是不会这样做的。不好意思，我要走先。女王陛下，如果我可以令你。不用了，同埋你最好离开。国务会完的了，三番到大闸。是的，女王陛下。我说不好啊，等等啊。避开只手套我。我说求你，求你啊，我不可以再这样生活下去的了。咁你走咯。究竟我做错咗啲乜嘢喎？够啦，安娜。点解呀？点解你对我咁冷漠？点解你对呢个世界咁冷漠？你究竟怕啲乜嘢呀？够啦。
我就知道呢度系有啲古怪噶啦。艾莎。将心窝都冷冻，冰山冰封仿似梦，就像堕落在世界外，放眼雪山一片空，阵阵冷风扑面，似通天际乱碰，此刻心更慌，惊慌扰我梦，谁曾劝我逃离心？不夜纷争，唯凭善意辅助，埋藏以往，遗忘当初，遗忘自我，忘掉那无形锁，我才能完全是我。谁亦要随心歌，谁愿陷落于心锁？必相当我，当初惊天的一切，如今都变烂泥，繁文共律例也失去往昔一般甜味。回头看我如何发挥，始终破不归于天际，全无禁制。自己原来咁有本事嘅，之前嘅事好对唔住啊！如果我早知，唔紧要，真系唔紧要噶。你唔需要同我道歉，不过你最好快啲走。唔该你，我啱啱嚟啫。你系应该翻翻去阿德尔嘅。你都一样啊。唔系，安娜，我系属于呢一度嘅，自己一个，我可以喺度做翻我自己，又唔会伤害到任何人。其实咧，关于呢一件事，咪住。是边个？嗨，我是小白啊，我好中意揽住人噶。小白？系啊，系你砌我出嚟噶。你唔记得啦？你有生命噶？我谂有啩。旧日这感觉未有取舍，能脱开无形锁。我在旁无需惊慌，我永远向你回放，但我同行未当
好啦，开始啦。咁太孤单啦，太生硬，唔可以咁噶。我一定可以整到送俾安娜中意嘅礼物噶。放松啲，睇落都唔错啊。我只系想整到十全十美啫。讲开十全十美，你睇下呢样嘢。你肯定我可以放手俾你负责呢一度。放心，冇问题。因为我唔想见到啲意料之外嘅事啊！唔会有事噶，都已经搞掂晒啦。小白，你做咩啊？我食紧蛋糕啦。哦，小白啊，呢个系雪糕蛋糕，会好快融嘅。呢个系安娜嘅蛋糕啊。知啦，安娜嘅蛋糕啊嘛。亲波似乎流鼻水，我唔会冷亲噶，而且只信冷病也未必伤到我。担心我过火，想怨我，即管去拦住我。心中似个火，充满我，为你共赏日照月朗，挂在天。完全有意思，唯有心你开心快活是在此。自制猛药包裹，唔使啦，我帮佢攞啦。